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是在前往世贸艺馆的路上，又来去台北创意文具展巡一下。那其实在全球防疫期间，有很多的会展都因此取消。那台湾的疫情解封之后呢，从六月份开始一直到八月的暑假结束，推估大概是有差不多50场的会展要举行。在我们来参加创意文具展的同一个时间呢，还有运动用品、多媒体和影音家电展在进行当中。那先前经济部还有外贸协会，他们是说这一波的会展复苏有机会可以创造2亿元的商机。第一天呢，人潮算是多，但都还在合理可接受的范围。不晓得第二、第三、第四天会怎么样，我们继续看下去。第二天来展场，人潮确实有比第一天多了许多，所以是有点热的。可是我觉得还是没有到像去年一样那一种被推着走的感觉。回来，我个人是觉得今年的文具展呢、是比去年的规模还要再稍微小了一些，应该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吧。因为其实各种产业的展场活动啊，的确都有受到影响。不过呢，基本的文具还有一些文创相关商品，像是纸啊、笔啊、水彩、印章、印泥这一些都还是可以找得到。但还是有像是一些我原本想要进补那种 Thalassa 其他的色笔是找不到的，因为它现场就只有复古色。真的是 feel sad。对啊，相当惨念。不过呢，还是有找到一些好东西，也有捡到一些便宜。首先我们来看到的是 Uniball 这个系列的笔，那平常我们要购买的时候大概是20多块钱到40多块钱的价位，那在展场当中呢，它是一支35块钱，3支100，还在买一送一。所以你这一次使用一张粉红小朋友获得了6支笔。那他们家的笔呢，是我从儿童时期就一直都很好用，很流行到现在，而且笔的颜色也越出越多，也是意图想要让人全部包色回来，但幸好我的理智都还在线上。好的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他送的是什么。哦，看就是我们常见的0.38蓝色呢。那今年的文具展呢，我是把主力放在设计玩创意还有纸胶带管这两个主题管区。然后我们也找到很多很棒的品牌，像是我在之前才刚购入6款纸胶带的乐意，这一回我也购买了2个新品。那这一卷 PET 材质的云霄呢，据说是这一次市集的新品，有这种柑橘类的水果，还有向来都表现很杰出的花朵、叶子和英文美字。不过这一次比较特别是它有5件补位，没有错，这也是这一卷最吸引我的地方。我一直觉得馆藏里面少了一点音乐性，就这么刚好被我看到了，而且还是降低大调。一看完现场的纸胶带图鉴之后呢，我就立刻入手它。另外这一款玫瑰园，我想是比较早期的作品。那其中啊，有很多大小尺寸不一的玫瑰，像是柔美的粉红色，还有这种带有一点杏色的嫩粉色，以及一看就感觉香气十足的蓝紫色。这就是做卡片好棒棒的素材呢。这种啊，单剪成一朵一朵的样子，简单拼成花圈，应该就是很花团锦簇了。哎呦，花开富贵。那我本来呀，其实想要和设计师本人说说话的，但是呢，因为现场人潮实在太多了，而且还有拼贴课程，所以我就只好再次用意念来致意。接下来这两卷是木田森果的作品，那是在某一天我在社群网站上面看到木田森果，就点进去欣赏欣赏，发现他们的作品真的是非常的精致华丽耶。这个做工实在是很强大，细致到我觉得它的细节可能要浮夸的用放大镜来看一下。那到了现场啊，我们也可以看到摆放出来的作品是满满一大片，完全是让人选择障碍。那我依然呢是很节制的选择2款回来试试看，那他们的高度大概是有8公分高。现在看到这一卷理想国度，你来评评理，你看一下这一卷纸胶带。它的这个城堡建筑会不会太精致，很像那一种矗立在欧洲各处的古堡一样的雍容华美，彩色梦幻建成又建成了，真的是我很喜欢的设计。我在摊位上面呢，看着它的拼贴图鉴，就是有一种一顾倾城的触电感。那设计师又说它是现场的最后一款，只是紧急状态，立刻手刀握紧。
那购买了理想国度之后呢，我觉得应该要找一个可以和它相称的角色出来。那设计师是推荐了我这一款。那它是用黑色线条勾勒出来的少女，被颜色很淡雅的花朵围绕，它是那种美的很内敛的秀而不媚。看刚刚那卷搭配起来的话，真的是挺美的呢。接下来是在展场当中，我们看到有厂商他们合作，让我们可以自选素材来搭配成一本笔记本。来看看你搭了个什么回来。其实我搭配的很简单，我选的是百搭款的黑色，搭配很好用的方格，做成一本平常上班就可以使用的笔记本。看起来是很实用，不过怎么没给我做一本呢？要不然就送给你好。我就是说说而已。最后压轴来了，是我在这一次文具展里面最喜欢的环节。最硬体验。我来之前啊，先上网搜寻了一下这个品牌啊，它大多是以爱丽丝梦游仙境为主题来创作的。但是这一次呢，我们看看这个台湾造型的珍珠奶茶是不是非常的吸引人，挺 Q 味珍奶，虽然我不爱喝。我是趁第一天人潮还没有太拥挤的时候和老师来请教如何制作，结果老师教学非常亲切用心，从设计的原理、使用素材还有卷印的方式等等，完全都是细腻解说。我第二天最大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要体验这个卷印，挺有趣的，下次就印个寒天绿茶回来吧。没有错，我也希望下次还可以有机会再来体验一次。对焦对不到你的脸，你的存在感。我脸是不是很平面，所以特别没有办法都要焦啊。二 D face， 你想要歌名。大家好，我带我的新歌作品二 D face，或者说，刚好我们是二 D face， 是语文上团体，他们全部都失焦，他们全部都二 D， 好惨。这一次不只购买了很多好东西，也体验了许多有趣的活动。如果您有参加文具展，或是有什么战利品想要分享的话，也欢迎留言跟我们说。订赞分三个步骤做起来，外加开启小铃铛，不要错过每周有趣的影片哟。好的，拜拜。